海江風，執將刀插遠打。無蹤無窩，順安鳳調鎮在望，官拜御史聲名廣，愛民愛國20馬長，因經地參天仇，累累安壓。嚴嵩富華節，每天亮地轉天旋禍國邦，社稷蒼衣有葉羅，傲然正氣思包拯，護民護國正朝歌，阿爺品那關，刀插遠途海水，只因嚴嵩父子罪惡滔天，本部犯已將嚴世蕃緝捕歸案，明日要開堂審訊，定作嚴懲。剛才太師闖府，搗亂公堂，我要將他責打驅逐。他豈能善白正亞師？此事有幸懲奸令，他朝立節正朝歌，阿爺蘭亭月淚看冤屈，卷卷狀詞控告嚴家案。多謝138姐姐嘅親吻。
你？海江風可是你？寧愛家何鬧？何鬧？我帶何方婦人搗亂公堂，該當何罪？呸！海瑞，你抬頭一看，哀家是誰呀？哦，古道是誰？原來是娘娘駕到。緩步下清界，躬身望下拜。何時師尊降貴，親自造訪。夜初更，笑我奏啊！金公哥舞魚龍，你應該成家人，自奉主清忠烈，上下未分，自取滅亡。為人義凛然，正氣昂藏，不卑縱不枉，心堅方剛，何時先貴嘈擾不安？罪犯何條？你且對哀家講來。於此説你有天，你有鏡，天到了，鏡上拿。你大郎不打機，亂過家歌。四散都督，即刻齋講。誰叫佢擅離信那地，日打經狼狽，做戰功蒙聖上。通倭寇亂波放，假作濟貧燒流汗，萬民燒死梅花崗，向老民淚任邪當，壓奪民財每天亮。我身居是正江上，驅金亂神成於安。呸！嚴家忠義，君臣讚賞，你痴王信口，無滅中央娘姐，你有冇咩想聽嘅歌仔？娘姐。你話世凡信地善你。
冇錯，是我親自捉拿在花街柳巷。你說他通窩賣國有憑有證有真裝。你仲話佢焚燒在民？那雙姐嘛，常養生在破廟上。你話佢淫辱民女？他被本官安頓在山房。呢首反而我少唱，換一首。平時徒弟唱呢首多啲。聲動帝王開江風，佢耿直為人心硬朗，難尋錦囊妙計還危亡。放帝後國學士力牙戰報你恩公。你都知賢家位高權重，你又何必推其逆鱗呢？我見你一表人才，不如你順哀加一次，釋放我弟郎，我會保證你加官進爵嘅。況且或者我哋以後又可以多啲來往啊！聽廢廢聲啞聲座座，可嘆他恃豺狼心悍。他要勢劣跡蓋章，他佢啱盡官似風太妄狀，竟向啱有逼。半轉秋波放微浪，用計授權於欲，難如利望。娘我不識天大嘅罪名，可以用爵祿嚟轉陽刮。你寧不知嚴家勢大，順之者昌，逆者亡。我一向耿直無私，你是趨炎附王，真是天堂有路你不訪，地獄無門你趕路亡。
成王名啊，有志扶邦，恨奸人無半理，罪孽惡官刑自動捉來歸案。哎呀，好一個鐵面無私嘅海御史啊！不簡單，有何分語當今娘娘？海主事，嚴貴妃，海江風，嚴驕惡，我把你個海萬子啊！我把你個狐狸精！哎呀，你啊！熙容海水太鋒芒，海江風，我弟在囚，你放不下。海誰只知有王法，你無此家世壓中壓量。嚴西飯攔搖他攔搖，海江風暴犯啱暴犯。有道是善捉不能善放，如若不放，哀家要，你有心魔，哀家就要受苦救人啊！我大膽刁良，搗亂公堂，你且抬頭一看，這是心魔所在呀！如不親提牌邊在，看你還今是猖狂。皇聖眷有特權，難道你敢對哀家施刑杖花？這個欺壓清官妄想，強把西飯平安釋放，未因世高張，協方不惜犧牲，那很徇私沒良。娘啊，你仇帝王，武犯紅妝，乘風奔浪，不自量，小小刀插牙膛，我狂擲地上，是為岸上持狀，難絕憤恨，填空將岸以喪。